男朋友嫌弃我家太穷，毕业后他反手傍上了女富婆。见到女富婆那晚，我愣住了。她不正是我爸的私人助理吗？我离开时，他和女富婆靠在我刚买的法拉利跑车面前，笑道：“这里不好打车哦，要不要我顺路载你一程？”这事还得从1周前说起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1周前，我和男朋友杨俊逸凭借自己的努力，成功入职了一家叫雅尔汇的科技有限公司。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家公司的老板就是我爸周秋良。包括男朋友杨俊逸在内，我暂时都还没有告诉他们我的真实身份，只是觉得等到时机成熟了，我会将一切告诉他。我和我老爸甚至都打算好了，等到将来我和杨俊逸结婚后，老爸便全身而退，把公司交给我们打理。入职之后，男朋友工作起来非常努力，常常加班到很晚，而且我们不同部门，入职1周，我们都几乎没有见过面。这天下班后，我就悄悄地来到了男朋友的部门，准备给他个惊喜，商量着第2天男朋友的生日该怎么跟他一起过。我以为我偷偷来找他，他会很开心，但是没有想到的，他更多的却是抱怨，说我会打扰他工作，抱怨被领导看见不好，赶我走的时候还说让我明天生日的时候什么都不用准备，还跟我说他老妈明天会从老家过来看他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当即既高兴又紧张的手舞足蹈了起来，觉得丑媳妇终究是要见公婆了。虽然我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，但是心里早已乐开了花，心想着迟早也是要见面的，晚见面不如早见面。为了给未来婆婆一个好印象，也为了给未来婆婆准备一份精美的礼物，第2天中午，我特意去了滨城市最大的 LV 专柜，专门给未来婆婆准备了一款限量款的 LV 的手袋，一款适合中年女性气质的限量款包包，同时还给男朋友杨俊逸购买了一块天王表。这块手表和这个 LV 的手袋加起来差不多花了8万多块，这么多钱对于普通人来说的确算是一笔巨款。不过这些钱对于我来说只是个零花钱，原本我还纠结是打车还是坐地铁，毕竟我还从来没有跟杨俊逸说过我们家的真实情况。但是他告诉我晚上吃饭的地方居然是定在了皇朝大酒店，这还是我跟杨俊逸谈了2年多，第一次见他这么大方，居然定在了一家5星级酒店。不过也难得，毕竟人家老妈从老家来看我们，总不能太寒酸了。最后我决定将我爸送给我大学毕业的礼物，一辆价值500万纯进口的红色法拉利给开到了酒店。因为我今天决定直接将我家里面的真实情况告诉杨俊逸和他老妈，只是我低估了晚高峰，加上堵车，原本7点就可以到，结果到了酒店快8点了。还好最后到了酒店门口的时候，门口的保安直接热情地引导我将车子停在了酒店大门口。第一次见未来婆婆，说实话我是有些紧张的。坐电梯上楼的时候，我还担心我精心化好的妆容花掉了，忍不住直接用手机照了起来。来到包间后，这一桌上面热热闹闹的坐了7、8个男生，2、3个女生，其中大部分都是杨俊逸的同学和好兄弟，另外还有2个女生我以前没见过，好像是杨俊逸家的亲戚。而坐在中间的那位穿着一身旗袍，打扮得十分精致的，就是杨俊逸的老妈。小慧啊，你怎么才来？看看都几点了，我们都快吃完了。
杨俊义将我领进包间之后，就不停地抱怨我迟到太多了。我连忙一脸尴尬地笑着走了进去，直接走到了杨俊义的老妈前面。阿姨，你好，我是杨俊义的女朋友周雅慧，今天是我们第一次见面，这是我精心为您挑选的一份礼物，希望您能喜欢。此刻我有些紧张，又有些激动。就当我准备将这款价值5万块的 LV 的手袋交到杨俊义的老妈的手里的时候，她的脸色突然就变了。你就是周雅慧啊？第一次见面，阿姨也就实话实说了哈。虽然你之前跟我们家俊义谈过2年啊，但是以你的家庭条件啊，我觉得还是配不上我们家俊义，所以啊，你的这份礼物我就不收了。杨俊义的老妈说完了之后，直接就嫌弃地将我手里的盒子给推开了，丝毫没有要收下的意思。听到这话，我当即震惊地看向了杨俊义，不敢相信，眼泪巴巴地看着杨俊义，想听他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。妈，刚刚不是说好了，今天不提这事吗？怎么就早说晚说，不都是一样要说？再说了，你现在找了一个有钱的女朋友，要容貌有容貌，要身材有身材，而且还是你们公司领导，就这条件，不比小慧强10倍100倍？杨俊义的老妈见到杨俊义抱怨了一句，顿时忍不住怒对了起来。听到他老妈这番话，此刻我心里大致上也算是明白了，原来他老妈是嫌弃我家里穷，而且杨俊义现在也找了一个有钱的女朋友，所以让我选择放手。我冷笑一声，随即将准备好的礼物盒子直接轻轻地放在了桌子上面，然后看向了杨俊义的老妈，问道：阿姨，我想我们家里的条件你或许还不了解吧？不等我把话说完，杨俊义的老妈立即一脸嫌弃地打断了我的话，冷道：以前是不怎么了解，不过现在我也不需要了解。你看看谁来了？就在这个时候，包间的大门再次被打开，从外面进来了一个身材凹凸有致、打扮很是成熟的美女走了进来。快看看，俊义现在的女朋友来了！听到杨俊义老妈这番话，我震惊地扭过头，看向了大门口。我当即就被眼前的这个看起来有些熟悉的美女给震惊到了。这个美女不就是我爸的总裁私人助理郑美丽吗？怎么，她居然是杨俊义的女朋友？不过郑美丽显然不认识我，因为我之前从来没有在我老爸的公司出现过。虽然我现在入职1周，但是也都是凭借我自己的能力，而且没有人知道我的真实身份。妈，你怎么把郑总给叫来了？杨俊义看到郑美丽来了之后，有些尴尬地抱怨了他老妈一句。他老妈听见了之后，笑呵呵地说着：哎呀，这有什么？又不是第一次见面，反正迟早都是一家人了。今天刚好你生日，所以老妈我自作主张把小郑叫了过来，给你一起庆生。郑总好！杨俊义尴尬的只得上前，乐呵呵的跟郑美丽打了一个招呼。郑美丽听见之后，笑呵呵的直接挽住了杨俊义的胳膊，同时忍不住用手摸了一下杨俊义的鼻梁，坏坏的笑着说：还叫郑总呢？叫我小美或者美丽都行。不好意思啊，本来我应该早些来的，但是因为公司临时有个会议走不开，你不会生气吧？郑美丽说完了之后，特意用一副有些傲慢嫌弃的眼神瞟了我一眼，随后笑呵呵的就走到了杨俊义老妈的面前，十分开心的笑着打了一个招呼：阿姨好。两个人不光亲切握手，而且还特意来了一个大大的拥抱。看他们笑得那么灿烂的样子，看起来他们真的很像是一家人。郑总好，叫啥郑总啊？在这里
应该叫嫂子好，美丽姐好。见状，杨俊逸的几个兄弟们也跟着一起起哄了起来。郑美丽听见了之后，顿时开心的合不拢嘴了起来。旁边杨俊逸的老妈自然也是开心的不得了。随即，郑美丽特意将一个精心准备好的礼品拿了出来。阿姨，这是我刚刚才从槟城市最大的 LV 专柜给你买的一份礼物，希望你喜欢。郑美丽说完了之后，直接就将礼品盒子给打了开来。但是我没有想到，盒子打开，郑美丽拿出了跟我买的一模一样的 LV 的手袋，双手递给了杨俊逸的老妈。哇，这可是 LV 的手袋啊，估计得上万吧。杨俊逸的2个表姐见到这个手袋之后，顿时高兴地尖叫了起来。没多少，也就4、5万块吧。听完郑美丽的话，此刻杨俊逸的老妈顿时也连忙接过了这个手袋，十分惊喜地欣赏起来。不过我却纳闷了，我今天去 LV 专柜买的时候，人家李店长说我买的那个包包是整个槟城最后一个了，而且整个槟城只有3家 LV 专柜，而且都是李店长负责。那么郑美丽手里的这款限量的 LV 的包包是怎么回事？我瞟了一眼这款包包，之前李店长告诉过我，因为这款限量，所以在设计的时候 LV 的标志有个地方颜色不一样，但是他手里的这款颜色全不一样，可能是仿冒的。看到这里，我冷笑一声，准备直接离开，因为我觉得我已经没必要待在这里了。谁知道郑美丽却突然叫住了我：“周雅慧，是吧？你稍等一下。”听到郑美丽叫我的名字，我顿时愣了一下，随即回头冷冷地看向了她。郑美丽此刻一脸傲慢地上下打量着我，随即笑着说：“周雅慧，你也都看见了，我知道你之前跟杨俊逸交往过一段时间，但是啊，现实往往就是这么残酷。现在杨俊逸最喜欢的是我，而且我们马上就结婚了。我知道你现在也刚刚入职雅尔会，这样我私人给你转2万块钱，你现在离开公司，自己再另外找份工作吧。以后啊，就离我们家俊逸远点，能有多远就有多远。”郑美丽说完了之后，直接打开了她的包包，然后掏出了2扎100元大钞，推到了我的面前，一双眼睛有些嚣张傲慢地看着我：“小慧啊，还发什么呆啊？赶紧拿钱走人啊！这2万块，你至少要辛辛苦苦工作1年才能存到这么多吧？”杨俊逸的老妈看见我根本就没有拿这些钱的意思，顿时忍不住怒对了起来：“2万块很多吗？”听到他们的话，我忍不住冷笑一声，尤其是看到旁边沉默不语的杨俊逸，我的心情更加不好了起来。“小慧，你呀，就别得寸进尺了，赶紧拿了这2万块走人吧。你要是真嫌少，我到时候发了工资再给你5000。我只希望你以后别再来打扰我们了。”杨俊逸说完了这句话之后，竟然直接当众牵起了郑美丽的右手，2个人还当众秀起了恩爱。杨俊逸的话彻底激怒了我，他以为我是因为嫌弃钱少不想离开，而我不想离开是因为他们践踏了我的尊严。本来发现了这种渣男，早点离开的确是对我最好的选择，但是此刻杨俊逸的话彻底伤害了我。我有些生气地反驳道：“2万块算什么？杨俊逸，你知道吗？我给你买的生日礼物，这块天王表都花了3万块，你觉得我会在乎这点钱？”我说着这话的时候，直接将我刚刚放在桌子上面的一个精美的小盒子拿起来，打开后直接展示在了杨俊逸的面前。3万块，就这块破表也能值3万块？我看300块都不值吧。杨俊逸的老妈看了一眼之后，
顿时一脸嫌弃、傲慢地瞟了我一眼，反而爱不释手地去打量郑美丽送给她的那个仿冒的 LV 包包，值不值3万块？你们可以找人来鉴定啊。倒是郑总您送给阿姨的这个价值5万块的 LV 包包，应该是仿冒的才对吧？我这话一出，不光郑美丽顿时大怒了起来，就连杨俊逸的老妈以及杨俊逸本人都非常生气了起来，尤其是杨俊逸的老妈，顿时瞪大了眼睛，十分嫌弃地说道：“我说你一个小姑娘啊，人心怎么那么歹毒呢？自己买不起这么贵重的包包，就说人家送的是假冒的，有本事你给我买一个5万块的包包试试，你有那么多钱买吗？”听到杨俊逸的老妈这么骂我，我也怒了。好啊，我刚好也买了一个 LV 的包包，准备送给你的，但是现在我看不必了。我一边说着，一边就将这个精美的盒子打开，然后冷笑着说：“真是不好意思啊，没有想到跟郑总送的居然还是同一款。这里是购物发票，你们可以随便查验。”听到我这么一说，杨俊逸的老妈还有他的2个表姐以及这几个女生全部都惊愕地赶紧拿起了我的这个 LV 的包包看了起来，而且他们还特意拿起了发票和购物小票看了起来。哇，这个 LV 的包包好像是正品呢！此刻，一个喜欢奢侈品的小女生忍不住惊喜地尖叫了起来。她的这句话明显让郑美丽顿时略显得慌了神，因为她心里清楚，她购买的这款 LV 的包包就是一款仿冒品，是她自己花了3000块购买的货，根本就不是正品。你们懂什么呀？随便弄了张发票就是正品呢？你们难道不知道这些发票可以造假的吗？杨俊逸的老妈见状，立即对这位小女生怒对了起来。对呀，对呀，发票还有这张购物清单都是可以造假的啊！其他人听到杨俊逸老妈这么一说，顿时全部跟着一起起哄了起来。杨俊逸听了之后，眼睛瞪得大大的，十分生气地对我说着：“周雅慧啊，周雅慧，想不到你居然是这种人，没钱装有钱人，你恶不恶心？打肿脸充胖子很好玩吗？以前我看不起你，现在我更看不起你。你现在赶紧拿着你这块不知道从哪个地摊买的手表去退款吧。”杨俊逸说完了之后，就将这块价值3万块的天王表，还有这个专柜正品 LV 的包包推到了我的面前，让我拿着它们赶紧离开。行了，你赶紧走吧，以后别再来缠着我儿子了，真是个乡巴佬，随便买了个地摊货就来充当几万块的专柜真品，可真够丢人的。杨俊逸的话刚说完，他老妈立即补充了一句，并且用一种很恶毒、很嫌弃的眼神白了我一眼，示意我赶紧离开。我敢保证，周小姐购买的这款 LV 包包绝对是专柜正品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包厢的大门再次被推了开来，滨城市最大 LV 专柜的李店长突然走了进来。李店长此刻是来特意还我白金信用卡的，因为中午购买包包的时候刷完卡走得太匆忙，把卡片落在了店里。他说亲自给我送上门，后来我告诉我在皇朝大酒店，刚刚就是我偷偷发消息让他送到这个包间的。你是什么人？凭什么口口声声地说这款 LV 包包是正品？杨俊逸的老妈看见居然有个漂亮精致的美女冲进来帮我说话，她顿时也怒了，直接对了起来。我是滨城市 LV 专卖店的负责人李雪茹，滨城市3家 LV 专柜都是由我负责的。这位周雅慧女士购买的 LV 包包的确是从我们专柜购买的正品，包包上面的防伪码、发票以及购物小票，
我们官方后台都是有记录可以查询的。众人看到这位李店长，顿时一脸惊讶，毕竟此刻他的着装的确就是 LV 专柜的制服，而且胸前的工牌显得特别耀眼。这位女士，您手上的这款 LV 包包是从哪个渠道购买的仿冒产品？您可以告诉我一下吗？等到公司索赔成功之后，我们会支付佣金给您的。李雪茹说完了之后，立即上前一步，指着杨俊义老妈手中的 LV 包包说道。杨俊义的老妈一听到赔偿，顿时吓坏了，赶紧将包包塞到了旁边郑美丽的手里。郑美丽接过这个包包，脸色十分尴尬，见没有办法圆谎，只得尴尬地找了一个台阶下了，装作很难过很委屈的样子说着，哎呀，阿姨，杨俊义，我肯定是被骗了啊，是我朋友说他帮我从国外直接拿货快递给我的，结果给我弄了一个假货啊，我是真的花了5万块钱买的啊。杨俊义老妈看见郑美丽一脸委屈难过的样子，连忙上前安慰道，没事的，美丽，阿姨信得过你，只要你有心，不管你送的什么礼物，阿姨都高兴啊，别放在心上哈。杨俊义的老妈连忙安慰起了郑美丽，还特意抚摸着她的小手，十分怜悯的样子。另外啊，你们刚刚说这块价值3万块的天王表是假的，我刚刚鉴定了一下，绝对是真的。因为啊，周小姐手里的这张白金信用卡，随便一刷都能买这块表上100块，都足足有余。李店长说完了之后，突然转过身，毕恭毕敬地将身子完成了90度，然后双手将这张白金信用卡呈递到了我的手上。我接过了这张信用卡之后，我礼貌地说了一声谢谢，随后我便让李店长先行离开了。此刻杨俊义的老妈继续泛着白眼对我怒对着，悠悠，不错啊，花了多少钱找的演员啊，演得挺像的啊，不过啊，乡巴佬就是乡巴佬，你没有钱就是演不出那种气质，明白吗？听完这话，我冷笑一声，我需要演什么？不信你们现在就可以打电话问问银行，我这张白金信用卡是不是真的？有个破信用卡有什么用？我手袋里面信用卡可都有7、8张呢。另外，周雅慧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不希望明天你再出现在我们雅尔汇科技有限公司，因为你已经被公司开除了。听到这句话，我没有哭，我忍不住大笑了起来。开除我？明天到底是谁开除谁还不一定呢。我这话一出，不光郑美丽忍不住大笑了起来，就连杨俊义也跟着偷笑了起来，还有另外杨俊义的同学，他们也是刚入职雅尔汇科技有限公司，顿时大笑着说，妈的，这个周雅慧是不是受刺激脑袋不好使了？人家郑总可是总裁助理，公司2把手，还想开除他？哈哈，别理这个傻子了，他呀肯定是看到男朋友被郑总抢走了，所以受刺激说的吹牛皮的话呗。原本一脸尴尬气氛的郑美丽听到我这句话，顿时也忍不住哄堂大笑了起来，十分嚣张傲慢地说着，好啊，周雅慧，明天我在公司等着你，看看到底是谁开除谁。行，明天见。说完了这句话之后，我便收拾好桌子上面的 LV 包包，还有那块天王表，转身就准备离开了。身后很快就传来杨俊义老妈的冷嘲热讽，俊义啊，你还好没有看上这种拜金女啊，看看明明家里很穷，居然还办了一张大额度的信用卡，买这么贵的包包和手表，怕是到时候一辈子也还不清了。是啊，俊义还是跟咱们的郑总比较般配啊。
俩人一看呀，就有夫妻相。杨俊逸的2个表姐听后，也连忙跟着一起对郑美丽吹嘘了起来。等我来到酒店大门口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我的那辆红色法拉利面前围了几个拍照的小姑娘，还有一些汽车发烧友，很多忍不住拿出手机不停合影了起来。看到他们高兴拍照的样子，我就站在旁边等了一会。此时，一位漂亮的小妹妹笑嘻嘻地说着：“美女，想要拍照的话，要先等一下哈，我们多拍2张就让给你了。”我笑了。就在此时，杨俊逸和他老妈以及郑美丽他们也正好来到了大酒店门口。郑美丽一脸高傲傲慢地笑着说：“周雅慧，要不要做我的保时捷，载你一程啊？这里这个时候可是很难等得到出租车的哦。”郑美丽说完了之后，特意拿车钥匙对着旁边的一辆保时捷按了按。原来他是开保时捷来的，而且正好停在了我的法拉利旁边。杨俊逸的老妈一边笑着坐上了副驾驶座，一边傲慢地笑着指着马路旁边的共享单车对我说着：“小慧啊，那里有共享单车可以骑，我觉得比较适合你。”杨俊逸老妈这么一说，杨俊逸的这些兄弟还有2个表姐顿时忍不住哄堂大笑了起来。不过此刻，他们显然也被我的这辆红色法拉利给吸引住了。他们一边跟郑总客气地攀谈，一边打量着旁边的这辆法拉利，赞不绝口。杨俊逸看见我此刻居然还站在他们的保时捷面前，顿时也不高兴了。“周雅慧，你还站在这里干嘛？怎么，你也打算跟这辆法拉利来张合影？”杨俊逸看到我的目光，不停地看向了旁边的法拉利，他居然也以为我是想跟这辆法拉利合影。其实我只是担心他们弄坏了我的车，赔不起而已。见状，我冷笑一声，像看跳梁小丑一样的目光走向了他们。谁知道杨俊逸的这些好兄弟顿时就冷嘲热讽道：“怎么，你也想来张合影啊？后面排队去。”其中一个男子说完了之后，还指了指车后面站着的几个人，他居然以为我也是想跟这辆法拉利来张合影。“你们挡着我上车了，麻烦让一让。”我这话一出，现场所有人顿时惊讶地齐刷刷地看向了我，就连坐在车上的杨俊逸和他老妈以及郑美丽全部都震惊地看向了我。不过下一秒，当我从包里面掏出法拉利的车钥匙，对着面前的这辆红色法拉利按了一下开门键，现场所有人全部都惊呆了。随即我直接朝着法拉利的驾驶座走了过去。原本围观的这些人瞬间兴奋了起来，连忙将车头前面的位置给我让了出来。而且一些围观的帅哥居然大胆地问我要起了微信。只有杨俊逸的几个好兄弟顿时目光呆滞地看向了我，他们做梦也没有想到，本来打算看我笑话的，最后的跳梁小丑居然是他们自己。我系好安全带，将车子发动之后，摇下车窗，笑着看着此时旁边一脸尴尬的郑美丽，笑道：“郑总，我这辆车也还不错吧？”而此刻，我看到坐在副驾驶座的杨俊逸的老妈以及后排的杨俊逸，全部都眼睛睁得大大的，不敢相信，不可思议地看着我。就在我高兴的一脚油门踩下去，将车子开出去的时候，我听到了杨俊逸老妈依旧高傲的语气嘀咕道：“神气个啥啊？不就一辆破车啊？阿姨，说你头发长见识短，人家美女那辆车可以买你们这车4、5辆了。”那个问我要微信的帅哥听到杨俊逸老妈这番话，当即对了回去。他这话一出，很多人都直接嘲笑起了他们，顿时让郑美丽和杨俊逸两人尴尬不已。他
他们连忙摇下了车窗，赶紧将车子开了出去。买4、5辆又怎么样？那车肯定不是他的，绝对是租来的。杨俊义的老妈随后又自我安慰了起来。此时开车的郑美丽一脸尴尬和不爽，因为她想2次打我脸，结果反过来被我狠狠地打了她的脸。当晚回家之后，我就将事情的前后经过讲给了我老爸听。老爸听后不停地安慰我，还说庆幸我早点发现了杨俊义是个渣男，还说第2天亲自去公司帮我讨回公道。第2天早上9点，我准时出现在了雅尔汇科技有限公司。当我来到我的工位的时候，果真正如昨天郑美丽所说的，我被公司开除了。我的工位居然被一位新入职的同事给占了。周雅慧，不好意思，你已经被公司解除了劳动合同，请你立即带着你的私人物品离开。就在我刚刚到达工位的时候，此刻人事部的一名陈主管立即走了过来，对我命令道：陈主管，我想问一下，是谁下达了命令要解除我的劳动合同？请问你们解除我劳动合同的理由是什么？此刻我一本正经淡淡的微笑着看向了人事部的陈主管，是我下达的命令。就在此时，我爸的私人助理郑美丽带着一众同事朝着我气势汹汹地走了过来，身后还跟了不少保安。很快，公司大部分同事都好奇地围了过来，而且杨俊义就站在郑美丽的身旁，而且杨俊义的那3个好兄弟也在。更为惊奇的是，杨俊义的老妈居然也出现在了公司。此刻，当郑美丽这番话说完了之后，我明显能够看到杨俊义老妈脸上露出了十分得意、傲慢、欣喜的笑容。周雅慧，你收拾好东西就赶紧走吧，别闹了，再闹下去你会很丢脸的。杨俊义见状，略显尴尬地朝着我走了过来，低下头小声地对我说着：我丢脸？我丢什么脸？难道偌大一个公司开除一个人不需要合理的缘由和解释吗？听到杨俊义这么说，此刻我彻底失望了。不过我却大声地质问了起来。陈主管见到我大声吵闹，顿时也凑了过来，低声说道：周雅慧，你现在走的话，我们也可以赔偿你1个月工资。如果继续闹，可能什么都没有。我没有闹，我只需要一个合理的解释。此刻，我冷冷地看向了郑美丽，想听他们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和缘由。杨俊义的老妈听到了之后，一张嫌弃我的老脸在那里鄙视着我，和杨俊义的3个好兄弟一样，笑着看着我的笑话。他们同时还在那里小声嘀咕着说：哎呀，这周雅慧脑子是不是不好使啊？居然问人家郑总要理由，人家可是公司总裁的助理，开除你一个小小的职员，还需要什么理由？真是好笑。郑美丽此刻见我居然这么强势，显然也不高兴了。毕竟昨天晚上我2次狠狠地反过来打了他的脸，让他感觉很没面子，所以今天他肯定是要把昨天的账今天一起跟我算了的。而且昨天他可是亲口说过要把我开除掉的，如果今天连开除我这个小小的事情他都做不到，那么他该多丢面子呀！见状，郑美丽上前一步，双手环抱在胸口，十分傲慢、不可一世地看向了我，冷冷地笑了起来，随即脸色一沉，怒道：我堂堂公司总裁助理，开除一个人还需要给你解释？你周雅慧算个什么东西？郑美丽掷地有声的一番话，顿时让杨俊义和他的3个好兄弟，还有杨俊义的老妈，顿时无比开心了起来。他们甚至还挥起了小拳头庆祝了起来。
眼神里面明显是那种挑衅成功之后的喜悦和傲慢。陈主管此刻见风使舵地看见郑美丽发火了之后，立即大声喊道：“保安，保安，过来！”陈主管这么一喊，立即几个原本站在郑美丽身后的保安直接朝着我围了过来。很明显，这意思是想直接将我从公司给轰出去。而此刻，杨俊义他老妈还有杨俊义的3个好兄弟见我准备被公司保安给轰出去，他们笑得更加灿烂了起来。杨俊义此刻居然也嘴角轻轻上扬，很轻蔑地笑了起来，好像在说，此时的我就像是一个小丑一样，而且似乎很想看看一会我该怎么样收场，一会我该如何出尽洋相。周小姐，麻烦你赶紧离开。3名保安过来之后，还是很客气地跟我说道，并没有第一时间动手将我给轰出去。不过我并没有看着这3名保安，而是紧紧地盯着郑美丽，大声质问道：“郑总，我想我应该是最后一次叫你郑总了吧？请问你作为总裁助理，看哪个人不顺眼，就随随便便开除一个人，你觉得合适吗？你是不是觉得你是总裁助理，位高权重，想开除谁就可以开除谁？”郑美丽见我此刻居然还敢大声质问她，脸色已经彻底变了，也彻底生气了，两眼瞪得大大的，怒道：“保安，保安，人呢？你们还愣着干嘛？把这个扰乱公司秩序的疯女人给我轰出去！住手！都给我住手！”就在所有人都等着看我的好戏，等着我被公司保安轰出去的一刹那，我爸早已经通过公司监控看着这一幕。此刻，我爸已经带着公司几名高管和私人保镖来到了我的部门。刚刚这个声音就是我老爸周秋良发出来的。“周总，您怎么来了？”郑美丽看见我老爸周秋良带着一众高管出现在了这里，顿时也略显尴尬和惊讶了起来，连忙挤出了一丝笑容，匆匆朝着我爸走了过来。“周总好！”其他人见状，立即纷纷将场地中间的位置给让开了。几名准备轰我出去的保安也立即退后了2步。我爸此刻他的眼神也懒得去看任何人，而是特别关心地盯着我，十分心疼地询问道：“小慧，你怎么样？没事吧？”我看到我老爸那心疼的眼神，此刻我的心里面也的确有些难受，因为其实我也不想让我老爸看见我受半点委屈的样子。“爸，我没事。”我这一声“爸”，现场顿时一片鸦雀无声，空气仿佛瞬间凝固了。所有人不可置信，睁大了眼睛，一脸震惊地看着我。此刻，我分明看到杨俊义还有杨俊义他老妈一脸铁青，十分震惊地看着我，嘴巴张得大大的。而郑美丽此刻也是震惊到了极点，虽然很紧张、很惶恐，也很震撼，但是还是特意挤出了一丝笑容。“周总，真没想到，原来这周雅慧是您女儿呀。”“郑美丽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怪我没有提前跟你汇报吗？”我爸怒目圆瞪，十分生气地对着郑美丽冷道：“周总，不敢不敢。”郑美丽听到我这话，彻底吓得脸色苍白了起来，吓得忍不住吞了几口口水。“各位，你们是我们公司名称的由来吗？雅尔会就是我用我女儿雅慧的名字来命名的。我女儿周雅慧来公司上班，并没有透露她的真实，完全凭借的都是她的工作能力。但是有些人不分青红皂白，拉帮结派，利用手中的权力，想把我的公司搞得乌烟瘴气，这我能忍。”我爸对着在场所有人说完了这句话，然后眼神犀利地看向了郑美丽，冷道：“郑美丽，你已经被公司解雇了，现在马上立刻
收拾你的东西，给我滚蛋！”郑美丽听到这话，整个人一下子就吓哭了，眼泪控制不住的直接流了下来。周总，周总，我错了，我是真的不知道，周雅慧就是您的女儿啊！求求周总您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哪怕让我做个普通的员工，我也可以接受啊！求求你不要解雇我啊！不过我老爸此刻也懒得看他，而是把目光看向了杨俊逸的老妈，冷道：“这位大姐是谁？是公司新招来的保洁阿姨吗？”我爸这话一出，杨俊逸的老妈脸色此刻更加难看了起来。人事部陈主管立马上前解释道：“这位是杨俊逸的老妈，刚好来公司找他，不是我们公司员工，待在这里干嘛？来人，把他给我轰出去！”我爸话音刚落，几个保安立即将杨俊逸的老妈给直接轰了出去。杨俊逸的老妈被轰出去的时候，此刻我都看见他的眼泪都忍不住掉了下来。他跟刚刚辱骂我时的眼神完全变了个人，显得十分可怜地说道：“小慧，小慧，阿姨错了啊，阿姨错怪你了啊。其实我觉得你跟我们俊逸真的蛮合适的，都怪我儿子啊，被这个狐狸精猪油蒙蔽了心啊。”杨俊逸的老妈给赶出去的时候，还特意用那种很愤怒的眼神狠狠地瞪了瞪郑美丽，眼神里面全是那种悔恨。随后我老爸又看了看站在杨俊逸身后的3位同事，他们是和杨俊逸一起入职的新同事。我老爸生气地看了一眼：“你们3个也赶紧收拾东西给我滚，我们公司不需要你们这种见风使舵的人。”我老爸一声令下，其他的几名保安立即过来，直接就将杨俊逸的这3位好兄弟给轰了出去。扑通！此刻早已经吓得瑟瑟发抖的杨俊逸猛地直接跪在了我爸的面前，装作很可怜很委屈的样子说道：“周总，周总，我应该叫您周叔叔才对。其实我跟小慧是真心相爱的，我们谈了2年多，我想您也是清楚的。昨天晚上是郑总故意灌醉我，我喝多了之后才跟小慧说的那些胡话啊。其实我心里喜欢的一直是小慧啊，我是真心想要跟小慧在一起的啊。”杨俊逸，你说这些话恶不恶心？你们今天一大早在郑美丽的办公室里面可不是这样说的吧？听到杨俊逸这么一说，此刻我眼眶微微有些红润，但是很冷静地反驳道：“我没有想到杨俊逸居然这么恶心。”说完了这句话，我便看向了人事部的陈主管。所有人没有想到的是，半年前当我来我爸这间公司实习的时候，我就听说了一些关于总裁助理郑美丽的一些违法传闻，所以这半年来我就委托人事部陈主管暗中帮我收集证据。更加让我没有想到的是，当时和我一起来公司实习的杨俊逸居然就和郑美丽勾搭上了。只是这些事情我昨天晚上才真正的知道这一切，而今天早上陈主管喊保安准备轰我出去，只不过是陈主管在配合我演戏而已。而郑美丽在公司的违规操作以及一些违法证据，陈主管联合法务部的杨主管早已经帮我收集的差不多了。陈主管看到我示意之后，立即点了一下头，随即掏出了他的手机，他直接将今天早上在郑美丽办公室里面他们2人当着众人的谈话内容给播放了出来。“俊逸啊，你给姐啊好好干，等到你那个前女友周雅慧开除之后，到时候我就安排你晋升为业务部副经理。业务部副经理可是一个油水很厚的职务哦，不信你问问陈主管。”录音播放到这里，郑美丽和杨俊逸2人的表情瞬间吓得完全苍白了起来，
一脸震惊地看向了陈主管。他们也没有想到，陈主管原来是我安排的卧底。郑美丽、杨俊逸，你们涉嫌对我们雅尔汇科技有限公司的违法行为，你们的犯罪证据，我们法务部早上已经递交给公安部门了，一会啊，警察应该就上门来找你们了。陈主管说完了这句话之后，此刻之前一直站在我老爸身后的法务部杨主管直接站了出来。杨主管说完了这句话之后，随后又笑着看了看陈主管。陈主管，真是谢谢你，谢谢你这半年来帮我们法务部收集到的证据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公司大门外面几名穿着制服的警察走了进来。郑美丽、杨俊逸，你们二人涉嫌职务侵占罪、挪用资金罪等一系列犯罪行为。现在贵公司的法务已经给我们提交了相关证据，请你们二位立即跟我们走一趟，回去协助调查。话音刚落，就有一名女警直接将一副银色手铐铐在了郑美丽的手上，同时另外一名男警察也将另外一副银色手铐铐在了杨俊逸的手上。警察同志，我冤枉啊，我真的冤枉啊！我才入职1个星期，这些事情不关我事啊！此刻早已经流下悔恨泪水的杨俊逸，此时大声喊着冤枉，同时不停地看向了我，仿佛是在求我放过他，求我和我老爸不要追究他的法律责任。杨俊逸先生，你说你冤枉的，那么我请问你，1周前郑美丽女士将她名下的一处房产，还有一辆宝马 X3D 的车子转移到你的名下，请问该怎么解释？这些还是麻烦你回去跟法官解释吧。其中一名警官这么一说，杨俊逸的脸色彻底变了，一旁的郑美丽此刻也完全露出了一阵绝望的脸色。带走！随着这名警官一声令下，郑美丽和杨俊逸两人便直接被警察从公司带了出去。周总，我错了，求求你放我一马吧，我家里还有一位80岁的老母亲要照顾啊！郑美丽被带离的时候，哭得撕心裂肺的，两个眼睛早已经控制不住地流下了热泪。小慧，我错了，求求你们放过我吧！我真的是被郑美丽这个女人给骗了，被她骗了啊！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！其实我心里一直都是爱着你的，真的。杨俊逸被警察带走的时候，特意冲到了我的面前，哭着向我求情：别碰我，你都违法了，谁都救不了你，这是你自找的。看到杨俊逸准备靠近我，我本能地后退了一步，连忙大声呵斥了一声，同时我爸的私人保镖和警察立即将杨俊逸给拦了回去。就这样，杨俊逸和郑美丽被当着公司众人的面直接带走了。不知道为何，看到杨俊逸和他老妈两个人越是这样恳求我越觉得他们两个很恶心，我甚至都有些厌恶起了自己的眼神。当初是怎么样看上杨俊逸这个人渣的？因为我的身份被公开，中午下楼出去的时候，公司所有人都毕恭毕敬地跟我打着招呼，说着阿谀奉承的话。只是我没有想到，我刚刚走出公司大楼，就听见有人开始大声辱骂我：周雅慧，你这个贱人，你好狠心啊！如今害得我们母女俩家破人亡了，你就开心了？我扭头一看，没有想到杨俊逸的老妈竟然从我的身后冲了出来，怒目圆瞪的一边骂着我，一边还想过来挠我的头发。我当即吓了一大跳，不过好在公司的保安眼疾手快，很快就赶了出来，直接将杨俊逸的老妈给拦下了。看到杨俊逸的老妈像个神经病一样对我乱骂，并且张牙舞爪发疯的样子，
我竟然有些庆幸了起来。以后这座大厦方圆100米，我再也不想看到这个疯女人。是，小周总。我冷冷地说完了这句话之后，便直接转身潇洒地离开了，留下了身后杨俊义老妈歇斯底里的撒炮滚打。这件事情发生之后，老爸担心我打击过大，便帮我约了我的几个好朋友，让他们一起陪着我出国旅游了一段时间。旅游回来之后，我的心情短暂得到了放松，准备过上全新的生活。老爸原本打算让我直接进入公司管理层的，但是我拒绝了。我还是回到了之前的那个岗位，想从公司最底层做起。这期间，我也收到了公司好多单身未婚青年的搭讪，不过全部被我给拒绝了。因为杨俊义这个渣男的事情让我很受伤，心有余悸。我很害怕再次受到这样的伤害，所以我暂时拒绝了一切关于个人情感有关的问题。大约1周后，我也是无意之中听到了同事们的议论，说之前的那个郑总郑美丽因为涉嫌职务侵占罪被判了刑，据说原本是要判3年以上的，但是因为他认罪态度良好，加上他家人向公司这边求情，所以最后判了2年，缓刑2年执行。而杨俊义经过调查之后，发现这件事情跟他其实没有什么关系，毕竟他才入职1周，而郑美丽则全部扛了下来。所以杨俊义在里面配合调查了一段时间，就被释放了。从今以后，他们也将成为我人生之中的匆匆过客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